这样他们就不吵，知道吧？哎，你看他们这个脾气都很冲，你跟他说我可以赢，他就会跟你说我送几个，我看你能不能赢。他是一种什么样的心态，你知道吗？啊，就是那种你不要惹我，哎，你惹我我就给你挂机，我就给你送，这种心理。所以我们不惹他，我们跟他好说。为什么要跟他说我是某某主播？那干什么呢？他可能我跟他说了，他说：“哦，你原来是个主播，你在直播，啊，那我就是吧，我就不吵了。”那不是这样的，对吧？那你们如果不是主播再打，对不对？那遇到这样的，对吧？你就不行了呀。那他不知道，那他是装的，对不对？心态一定要放好，对不对？你看他不打得很好吗？哎，你看，心态要放。现在很多小青年都这样，很冲，啊，肺气很重。是了，你看，对吧？我上来的一波。这个沟通，哎，他们就打得都很好，对吧？你要上来跟他们呛两句，他们就不玩了，影响你的游戏体验，浪费时间，对不对？没意义。来，我来了，吃个药，醉酒狂暴。好 ，A 他，我有红 buff， 我先。我队友血量太低了，不怕，我吃药，你敢追我？这波我们队友伤害太低，没得办法，我得守一下。我回来。这波剑姬血太少了，没有给我提供帮助。走吧，撤步。这波不是我们干克失败，不是，而是我的队友他的对线的时候损失太多血了，没办法，你知道吗？那你对不对？不是我带崩上路，而是我还没有到的时候他就已经被人打得没血了，你知道吧？你要搞清楚啊，这怎么能说是我带崩上路呢？又不是说我强行的来帮他让他上，他掉的血，不是的，知道吧？是我还没有来的时候，他就已经血量上吃很多亏了。你要分清楚啊，那这种肯定要帮他推一下线了，对不对？对面的打野是会玩的。好卡，我的队友有点卡，被抓了。我换来混摸经验吧，守一下。先刷等级啊。我们的泰隆。可能有点小生气。欢乐时光就要开始了。他们的打野在下路啊，我看到了。这波可以抓上，也可以反野。哦，我溜了，可以尝试一下。他插眼了。我可以先
他有眼的，我知道了。打一套，帮他缓解一些压力，我把他这个眼排了。这样的话，他就不敢太压我们剑姬。我就不帮他了，因为这时候他会很谨慎。他在草丛里面，这波可以抓的啊，因为他的他没有眼，我排了。好，这个位置被我卡住了。别急，上的有点早了。好，那就没事了。好，大招，我让他有还手的机会。我们溜了。回家，队友有点卡。打烊前的最后一杯，带冲我们野怪啊！他被睡住了，可能要死。我往这边赶，非常好，这个穿云箭很给力，死了。这个打野很聪明啊，他看我抓上他立马偷我的红。这个打野是个高手，看得出来是个高手的。我们等大好先刷一下，我的野怪都刷了。这一条线的野怪先全部给他清了啊，清完再干个，正好大招也好了。现在不要直接抓，中路需要我的帮忙，但是我没有大招，基本上不太能抓死他的，所以这个时候队友点信号你也不要去帮。小龙我们先不管，小龙先不管，他被打中了，血量不是很多，我们可以绕一下。如果没有眼的话，好，他死了，这个肯定要杀的，因为他有蓝 buff， 可以先偷他一波大鸟。这个 AD 是不敢过来找我的，他血量太少了。很好，上路可以滚雪球了。换掉了，偷了啊，偷了！来人，我们就跑。这里有爆炸果实，这波收他野怪很舒服。是时候，惩戒不交，因为我把这边野怪都吃了。啊，没有，行，他需要我把线压进去，这个线非常差。他在打龙，我要帮他把推进去。好，这龙我们管不了，我离得太远了啊！我先把他的尸甲虫给吃了。他被骚扰了，先繁衍。我们这个时间段先繁衍。他也知道他上路的野怪都没了，他很清楚。我们顺势抓波上啊，能不能成功？反正都过来抓一波，先喝酒，比大招先。哎，炸的不是很好。我们可以先吃个蓝，中路在疯狂的点信号，但是呢，我们现在去其实没有意义。不着急，不着急。先把蛤蟆收了，再把蓝 buff 收了。感谢掰开屁眼的飞机，谢谢。刷野怪，龙给他啊，不重要。他拿这个龙，他等级会落下很多的。
继续刷。回家一波啊，把装备出了。我们现在钱很多。他去上了啊，我们看到了。这波我们可以抓下，也可以回家，都行。下路可以抓，大招还没好，我的等级刷上来了。哦，有视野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算了，已经被发现了，走吧，直接走了，这个就不要抓了，抓就浪费时间。2300块，这个装备一出，直接就起飞。我们现在走到哪里杀到哪里，对面的打野已经被我甩了两等快三等了啊，这就已经崩盘了，他现在做什么都没有用了，他刷也比不过，然后等会儿龙团战他也争不了啊，基本上就崩了。我走到哪他都得让，一旦形成这种局面他就得靠他的队友了，如果他的队友不是那么强也没有办法阻止我，知道吧，他们已经输了。好，这个下路死了，一泽是肯定没了，你看我的伤害，给个惩戒 A 他，我等技能，哦，很好，没事，喝一口酒炸回来，这个筒子有点慢，筒子有点慢，走吧，刷野去了，可以增他一波蓝 buff，看他什么时候来，我是没有惩戒的，他没有来，他直接去打大鸟了。好，我们把他野怪刷完先，都吃掉啊，都吃掉，不要留，不要留，他现在拿峡谷拿龙其实没有意义，你知道吧，没有意义的，路人他推了这个塔也好，他拿了前面这个龙也好，都没什么太大收益，等会打穿我一个人就可以把他们搅乱，我还是在稳固我的发育，抓他中下，现在赶到上路是来不及的啊！你看他上路炸了对吧，这波抓下就不抓了，我没大招抓不到。好，刷一波大鸟，把这三组野怪吃了再抓，我的大招好了，有大的话我成功率会更高一点，我都不太依赖队友了，可以完成单杀的。我大马上好了，他们应该要走，不走的话就死了。先守一下，好，可以回家准备小龙团战，我更新一下装备，这波是我的强势期，杀人书直接就出了，然后我们再把东西卖了，买一个这个。好，游戏已经结束了，但是我们的剑姬不知道为什么它不动了，它可能是掉线也可能是挂机，至于他挂机的这个理由呢，肯定是因为他觉得我对于他的帮助不是那么大，他打得比较难受，所以他挂机了啊。这个我们也没办法，因为他可能不太理解打野这个位置。哎，杀掉一个圈。不行，他们人太多了。他还在追我，队友都收了。好，我们再转过来杀他。
我的伤害非常高，看到没有？哎，走位。至于这个闪现为什么交，我相信大家应该看得出来，能懂啊。没事的，我血量回得很快，我有欢乐时光。这波我的血量有点低，好，他死了。小龙不着急啊，不着急。我们这波是四打三，四打五的。杀人数直接是六成。这个龙就不争了，我一个人去没用，会被骚扰，会被拖住。这个上路不知道为什么挂机了。我的队友有点卡。好，这波可以刷一下，我有大的。炸回来，让泰隆接上。没事，我在勾引，因为我有金身，杀不掉我，杀不掉我。这也行吗？这个插到了，我金身开不了的，我被他大中的话，金身开不了。这波有点意外，收掉。我们少一个上路啊，这是个隐患。哦，他是退出了游戏。那排到这样的队友其实比较无奈，没办法啊，那这就没办法。他这种他直接就挂机，他也不会跟你多说什么。那我们只能四打五了，看看会不会后面他连上来继续玩。守一守啊，我们少人守一守。队友打的还是可以的，如果他等会儿连上来继续打的话，我们随时可以翻盘。这一波我们可以打一下，时间到了，但他应该不会来，我们视野有点差。直接上他就死了，我有大招可以保他的，守一守。队友发起了投降，先守住啊，先守住。没事，杀不了我啊，杀不了我。我们死了一个，等泰隆来，三打五依然可以打。我这波招满的。先收一个，等一手技能，不着急，先给一个桶，炸开，炸死，好，
都得死。好，不着急，这波不能上，上的话会被换，不划算啊、哦！我有杀人书的。好，看队友，队友到了，哎，疯了。打不出来，杀人书掉了十层，但还有四层啊！我有金身了。我们少个人的确很难。对面其实我要真杀他早就杀掉了，但是我为什么一直没杀？对面确实不怕死的状态，因为他们人多啊、所以呢他们死个一次两次无所谓，但是我有杀人书，我们有少人，知道吧？所以我要是跟他杀的话，没有一个逃跑的这个可能性，那他十次换你一次他也无所谓，知道吧？哎，所以对面他就打得很随便。他们死个几次无所谓的，好，可以先少一点输出，不太够。等辅助到，这边有一个，我们的视野很差，这波可以绕他一下，他应该在打这个东西。他跑不掉了，哎，非常好，四成输，慢慢来，不着急，看看队友肯会不会连上来。来，抓波上，我有大了，绕一波。这 EZ 死了，啊，这 EZ 死了，他跑不掉的。交出你的红蓝 buff。没有 K 到这个红蓝 buff。没有混到头。队友发起了投降，我觉得还可以打。等他一下，就要开始了。我有杀人书，你在浪费大招。我没有大，我有大的话他死了。来，我来了，没有大招。好，再加一波书，还是有说法的这盘。我得赶快把巫妖做出来。我被发现了，我得赶快跑。算了算了，撤吧，对面人多，他们随时会赶过来人。我们赶快守住，回家守一波钟。给个大，把他们定住，先杀一个再说。好，
没有大招。好，不着急。打了一个差不多的交换，那我们肯定赚啊，毕竟我们少人。1600，我们没大招啊，不要跟他们打，我们少人，就守住即可。都掉，好，等下一波技能，他走了，我也不追啊，我们也不追，追也不能追，我们可以去吃个龙。这是第四条龙，我们要赶快收了，但是我一个人可能会有点慢，我必须得来，我需要掩护。我队友来了，我可以先炸开。哎，死了，早知道开金身了，这波我以为死不了。我们好像有点忙不过来，这个龙我们应该守不住了，没了。看来我们剑姬是不来了，这不来就赢不了了。他们可能要打大龙了，行吧，那我们再最后一波啊，如果打不过我们就可以溜头了。这把有人挂机，没办法，我们来偷袭一下。这应该不太好抽，他们人太多了。跟我走，我们两个一起，可能会有说法。交给队友，你跑不了。再收两成数，凶啥？继续，我们用同样的方式阴人。我没有大，但是我的小技能也很痛，打人也很痛。来呼叫一波队友，我们这波四 v 四，我扫个大招。好，先收一个，等一手技能，不着急，我先规避一波。好，可以，是机会，给个爆破酒桶，杀我杀不了的，我很肉。好，继续。我们一个都没死，是个机会，我先赶路，我的大招马上好，喝一口酒，先给他减速桶，好，再把他炸回来，再顶他，收掉滚动酒桶。 OK， 我们去吃对面一个蓝，这个一泽出来了，我们可以在这守他一波，他肯定会过来，直接秒他。算了，我队友回去了，那我偷个蓝就溜了。看看这个 EZ 会不会被我偷掉，他可能会来拿这个红。我马上有大，加没了也没办法，我们现在打得比较激烈。这个打野来了，会遇到我，转角遇到我，还是被发现了。如果没被发现，他就被我偷了。行吧，那就守一守。
这个位置是很好，收掉，直接秒杀。我们可以四打四，开一波，是个机会，我得找机会，这波机会难得，这波机会难得，没有视野，我们直接推中，中了。来，我拖住一个。好，来这边，算了，不追了，赶快守一下家。所以还是有说法的。完了，这个好像我救不了他们。欢乐时光就要开始了。他有双招，所以我空大也是没办法。我包他们一波，我的大招马上好，快兄弟上！他们现在拿命在换，好像来不及了，我的队友没来。我在勾引他们，我在勾引他。好，他上当了，他们很年轻。被我骗了，被我骗了，我有大招，情况不太对。回口血，我来了，这一手顶很重要。差一点血，来人了，对面人有点多。好，他上当了，好，勾引，磕头，磕头，这盘没办法，我们少人，的确无法翻盘。